想提升蛰床率，暖宫非常关键，因为宫寒会让子宫血流变差，容易出现月经血块、手脚冰冷、经痛，甚至受精卵比较不容易筑床。暖宫其实很简单，只要做好这4件事。第一，月经后3到5天喝益母草茶，帮助排除子宫残留，改善血流。第二，每天睡前艾草泡脚15到20分钟，加速全身循环，子宫也会一起暖起来。第三，月经后喝姜汁红糖水，但记得哦，月经期中不要喝，以免量太多。第四，多吃一些暖身料理，像是生姜枸杞鸡汤、杜仲腰果鸡，能补肾又暖宫，是很好的助孕餐。只要持续2周至4周，你会发现经痛改善，手脚变暖，身体更有力量迎接好运气。